喜欢我们的视频的话，请记得点关注，点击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新的视频啦。这样对我们的帮助很大，非常感谢。前两天在小红书上看到这家稻味海哥生腌捞汁海鲜，它马上就要结业了。问过他们老板，主要原因他们是想换一种菜系，可能生腌捞汁并没有那么 popular 在温哥华这边，但它的味道一直听说是不错的，风评非常好，所以呢，今天特意趁它在结业前过来尝一尝。生腌这个东西呢，主要原来发源地应该是在潮州和泰国，这两家地方呢口味稍微有点不一样的地方，潮州可能偏咸一点，泰国可能偏酸甜口多一点。但是流传到其他地方以后呢，它口味也会做相应的调整。然后他们老板海哥说呢，他们的口味是偏北方一点，就偏北方人的口味。具体怎么样，我们到时候尝了就知道了。然后这家店呢，因为已经结业了，所以暂时不接受堂食。那么我们今天只能打包回去，买一点生腌回去尝一尝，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味道怎么样。然后它的新店呢也会开在列治文，在下个月。到时候如果有机会，我们也可以去新店再去比较一下，看看有什么改进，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这家店今天特别好的地方是什么呢？它的外卖特别便宜，现在是打6折，很多东西都非常便宜。我刚才在菜单上看到有大闸蟹，才多少钱？那个才10几块钱，2公2母，不管大小了，肯定不会太大，但是价格也是非常实惠了。所以我们去看看这个还有没有，有的话肯定要拿一份带走。好了，我们进去看看吧。这个店面还是挺大的，那个我看同时能坐50-60人应该没什么问题。但是列治文这边租金还是相对比较贵的。其实一个餐厅想要在列治文长久生存下去，也还是不容易的。希望它的新店能越开越好吧。可惜的是大闸蟹已经订完了，哎呀，没有订到。好了，刚从店里面出来，他那个给了2个袋，这袋子还挺漂亮的。稻味海哥捞汁生腌，然后一共5个菜嘛。来过来看一下。这边这是所有的生腌，这是生腌那个翡翠螺，一会儿回去打开吧。然后三文鱼和那个虾，那个我们点的什么虾来着？斑点虾啊，斑点虾都在里面。然后这个就是红烧肉和那个小龙虾，打包打得挺好，那个冷热分开，不错。好了，回家去大快朵颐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外卖就这5个菜已经全部打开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这个是牡丹虾生腌的，然后这是三文鱼，这是翡翠螺，翡翠螺还挺多的呢，翡翠螺应该不便宜，7个翡翠螺。然后这个是鲍鱼炖红烧肉，然后这个是小龙虾，据说是它叫什么？冻活，就是活的时候冷冻的、速冻的小龙虾。我们尝尝味道吧，就按顺序一个来。我先看看这个生腌牡丹虾怎么样啊？看它的料汁怎么样？我觉得这牡丹虾有点小。蘸点它的捞汁，它这个捞汁就有点那个咸鲜的味道，然后里面加了有点辣，跟他说的偏北方的确实是这个道理，因为如果是泰国那边的话，可能还是有点酸甜口。我们尝尝三文鱼吧，在网上据说这个生腌三文鱼是最受好评的，也是唯一一道菜是没有打折的，这个是原价。这个是原价的是吧？它这里面应该是加了一点点醋，还是或者柠檬汁，有点酸味的。但这2个比起来，我情愿还是吃虾呢。我觉得三文鱼可能还是更能够接受那种生鱼片的那种感觉。来尝尝这个螺吧。翡翠螺我是一直喜欢吃的，我上次在那个小酒馆吃过它的那个盐焗翡翠螺，非常好吃。
生腌里面。它的生腌汁，所有的汁应该都是用的差不多的，只有这个三文鱼的生腌汁稍微有点不一样，加多了一点点醋，或者是柠檬汁。还有芥末，是应该有芥末吧？没吃过芥末。我好像闻到有芥末。这个翡翠螺我是吃的这3个生腌里面我觉得最好吃的，它翡翠螺非常新鲜，肉很有弹性，很有嚼劲，但也不是那种硬的嚼不动那种。然后它的翡翠螺感觉口感一点都不腥，然后蘸一点捞汁，吃得出海鲜的鲜味，同时那个肉非常饱满，里面还有一点那个带有一点点的那个翡翠螺的那个黄，所以吃起来非常鲜美。这翡翠螺不错，我觉得这个不错，价格又便宜，还比三文鱼便宜。我觉得这两比起来，三文鱼我情愿吃那种刺身，但翡翠螺这么做非常好，跟上次的盐焗翡翠螺不相上下。再吃个红烧肉吧。红烧肉呢，跟鲍鱼一起烧呢，其实也是有这种烧法的。最主要是它让那个红烧肉呢带有一点那个海鲜的鲜味。鲍鱼呢蘸到一点肉汁，怎么说呢？它其实已经也没有什么鲍鱼的那种鲜味了，但它的口感还是在的。而且它这个红烧肉的口感有点。跟我平时吃红烧肉有点不太像，尝尝红烧肉。炖的倒是挺糯的，它好像加了一点点那种腐乳啊，还有类似的那种酱汁，有点卤味，它有点用卤汁去烧的红烧肉，加上这个鲍鱼，怎么说呢？这两个混合起来呢，并没有混合的非常好，但是你说单个来说吧，红烧肉煮的也非常，非常软，非常烂，对吧？吃起来非常口感上非常好，但是那个鲍鱼呢，跟红烧肉整个味道互相好像没有影响，就是感觉到吃红烧肉可以单吃，对吧？鲍鱼也可以单吃，两个合在一起也没有产生1+1等于2的效果，但也可以说可以接受吧，也不算难吃。来，我们的主角来了，这个鲜活的龙虾。小龙虾是交易特别喜欢吃的，在国内的话，小龙虾很普遍了，而且基本上国内的小龙虾都是活的。像在这边，店里面的一般都是从美国进口的，是那种冻的那种小龙虾。然后在那个超市里有一些那个叫什么预制菜那种小龙虾，只要微波炉转一下热一下就行。它这个据他说是活冻，号称就是鲜活的一把冻。其实我估计跟美国那边也差不多，美国过来的应该也是这种活冻，但主要看它冻的时间长短了。就是我们吃它的肉就应该知道，它的肉如果是比较软的，那就说明它冻的时间比较长。来看一看啊，这是它的肉。整体来说呢，这个肉不是最糟糕的，但你要说是活的，跟活的肯定不能比，没有活的没有弹性。但它的这个肉呢，就是说也不是那种冻时间很长的，就能看得出来，能吃得出来，就是说它等于说是应该可能从冻到下锅，可能也就2、3个月的时间，不会特别长。整体来说还可以接受，因为在温哥华本来没有期望吃到活的小龙虾，而且它也打折了，对吧？最关键这是打折的。至于上味道嘛，至于它的味道，我觉得这小龙虾味道跟我想的还不太一样。我觉得味道还不怎么样，没有那个大统华的那个预制的麻辣小龙虾好吃。它的味道有点怎么说呢？只有咸，没有鲜。然后它那个辣呢，辣的又不是很香的感觉。这个搜索，然后这5个菜里面，我觉得生腌还是比较不错的。也难怪它这个店名字叫到位海哥生腌海鲜，对吧？它
以生腌做招牌呢，说明它生鲜确实有一套。尤其这个翡翠螺，你一定要来试一试，好吧？这两个，这个虾也是非常不错的。当然了，这家店马上要关门了，等它开了新的店以后，我会告诉大家新的店在什么地方。大家有兴趣的时候去试一下它的生腌。像它这种，这个就别试了，就没啥意思。红烧肉，我觉得去他店里吃也不值，基本就吃生腌为主。他们店里还有一些什么卤牛肉还不错的，可以下去试试。好吧，今天给大家介绍这家那个生腌海鲜店就到这样了。大家不知道还记得不记得那个刚才我们付的多少钱？我们一共付的是110块钱。据他说，据那个账单显示，我们还已经节约了75块钱，就是说它原价应该这么多菜应该在185块。如果单以这个菜量185块的话，确实有点贵。但它现在打折110块钱呢，说实话这个海鲜呢还 OK， 不算贵，反正也算差不多价，就算还算是正常价。所以说如果那个海哥这家店如果新店的话，我们的价位我估计，可能会比现在我告诉大家的价位会高一点。不过大家也就反正每人有每人的看法，看看值不值吧。作为一顿外卖110块，这5个菜，其实后悔了，我不应该点这2个菜，如果只点这3个应该不错，这3个的话加一起大概也就50来块，这就比较值。所以大家以后点菜啊，我帮大家踩坑了，大家按照我的推荐来点，一定不会上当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吧。那个以后我们可能还会去发掘一些适合外卖的餐馆，然后跟这家再比较一下，然后推荐，可能会以后做个系列，给这些餐馆进行堂食的打分或者外卖的打分，请大家期待我们的新视频吧。好了，今天就这样，拜拜。